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台语听歌音乐厅，我是Lisa。上一集有介绍郑武贤甲李林秋所写的《望春风》，这摆咱同款要来介绍因两位所写的歌曲《四季红》。娃娃 TV 讲台语，春天花的吐清香，双人心头坐叮当，有话想要对你讲，不知通也唔通。这首《四季红》是作曲家郑武贤甲作词家李林秋的作品，是一首男女对唱的歌曲。其中男女做伙唱的部分是用歌戏的七音啊来写的，歌词拢总有四段，不过这四段的旋律拢是同款的，用春夏秋冬这四个季节的变化来写出男女之间恋爱的迄种幸福快乐的心情。这首歌让人听起来感觉真轻松，而且趣味。因每一段歌词拢是为一个季节开始，而且每一段歌词拢有写到迄个季节的特色甲活动。另外，男女对唱的部分，作者用男女对话的方式来写出两个人互相意爱的心情。查甫囡仔一句有话想要对你讲，唔知通也唔通。要来试探查某囡仔的心意，我想查某囡仔应该嘛是知影伊要讲啥，伊就假装唔知，刁工回讲多几项。查某囡仔看到查某囡仔的反应，伊就颠倒过来问伊讲，讲也有别项，意思就是讲伊卖假啊，你明明就知影要讲啥。因两个人心意相通，作者用肉文笑，肉酒讲，就是这种表情来表达因两个人互相意爱、嘴笑目笑的迄种画面。最后，每一个季节拢有用一个红色的物件，暖花、日头、胭脂、热度，来表达两个正在交往的男女朋友的迄种欢喜、甜蜜的感觉。这嘛拄好就对着这首歌的歌名《四季红》。不过，这个《四季红》的这个红，伫国民政府来到台湾以后，就被禁止使用。原因是因为国民政府认为红色是阿公阿的色，就像现在国民党是蓝色，民进党是青色同款。四季红的红会让人想到阿公阿，国民政府认为这会帮阿公阿宣传，所以他就要求要把这首四季红改名叫做四季叶，才会当继续唱。富贵红这个名字改严了后才恢复伊的名，所以严格来讲，这首歌是无去封禁的，封禁的是伊的名《四季红》。好，讲了这多，大家应该有较了解这首《四季红》啊吼。接下来，咱就来欣赏这首卡林巴版的《四季红》。我是Lisa，今天的影片就到这，如果喜欢影片的话，连麦我起赞，搁来分享出去，也袂电话观众朋友买袂记，我是只电话的客服微信当然个就是先未通知哦。另外嘛，袂记Lisa会员制都已经开始了，欢迎大家加入来跟我支持一下哦。另外Lisa嘛，Facebook跟Instagram嘛，欢迎大家follow起只赞的哦。好，安尼啦，后一个节目再会。